若是月亮还没来，路灯也刻着窗台，照着白色的山茶花微微开。若是晨风还没来，晚风也可吹入怀，吹着那一滴属于温柔摇摆。你总以为你不够好，不够苗条和美貌，可是完美谁能达到？做你自己就很好。烦恼永远太少，没有房车没有钞票，可爱你的人永远会把你当作心情珍宝。